其实面试呢，就是大家都会闻风丧胆的，就是一个东西，就是你不拿到面试呢，又觉得哇遥遥无期，什么时候才能找到工作？拿到面试呢，又很紧张，因为其实面试就是简而言之，就是人家去 judge 你的一个过程，就是你跑过去让人家来评判你，让人家来给你打分，就像你跑过去让人家来给你评头论足一样。我觉得很多人都会觉得有一种不适感。那到底要怎么样克服这种不适感呢？其实是有很多技巧可以使用的。好，我是顾恒，又和大家见面了。最近真的有点忙，所以这一次拖得有点晚。如果你是第一次看到这个视频呢，我们是在做一个交互设计的作品集的作品，教这个作品的从头到尾。我推荐你从第一节课开始看，因为我们上的所有的实际内容都已经教完了呢，所以我们这节课我就想用一种比较轻松愉快的方式来和大家谈一谈怎么样面试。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顺利的完成前面讲的作业呢？我希望大家都有以一种非常非常严肃认真的态度去完成这个课，然后真的有做作业，就不要觉得是网课就没有人盯着你了，就你一定要始终有一个那个声音在你的脑海中盘旋，就是我在那边 push 你，养成自己 push 自己的习惯，因为真的是终身受益的，你一定要养成自己 depend on 自己这种习惯。在上课之前呢，我想跟大家讲一下，就是大家有很多人问的这个我嘴里这个神秘的迷之黏黏的这个物体是什么。那其实有很多同学或者朋友他们已经猜到了，就是我在整牙，然后我戴的呢是一个叫 Invisalign 的这个牙套，就你可能看不到我戴的那个钢牙的部分，但是呢它有一个弹簧，有一个橡皮筋一样的东西，我必须要一直带着它来矫正我的咬合。那如果以后有机会大家或者感兴趣整牙的过程呢，我也会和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整牙的过程。那我现在大概是在这个进度是在50%的阶段，基本上是从我第一次录那个 YouTube 视频开始，现在大概已经进行到一半了，所以我觉得我还是很庆幸我做了这个决定。那这个是 correct 大家一部分的迷思，这个迷之物体到底是什么。那我们就进入正题了，希望大家都有认真完成我们的 project， 都有认真完成作业。那其实之前呢有好几个同学他们都说他们都已经完成作业，想要 present 给我看，我真的是非常非常开心，因为我不知道原来网课大家真的是会有这种就是上进心去 push 自己把这个作业做完的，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非常值得鼓励的行为。所以如果你上完我的课然后做完了这个 project 呢，我是很乐意来帮你 critique 的，那非常非常欢迎你们把这个做完的这个 project 给我看，然后我有机会的话呢，我也会跟大家一起展示和讨论这些作品，那是我最希望看到的了。那我们今天就讲这个面试。其实面试呢，就是大家都会闻风丧胆的，就是一个东西，就是你不拿到面试呢，又觉得哇遥遥无期，什么时候才能找到工作？拿到面试呢，又很紧张，因为其实面试就是简而言之，就是人家去 judge 你的一个过程，就是你跑过去让人家来评判你，让人家来给你打分，就像你跑过去让人家来给你评头论足一样。我觉得很多人都会觉得有一种不适感。那到底要怎么样克服这种不适感呢？其实是有很多技巧可以使用的，那我在这里就可以分享给大家。那在分享之前呢，希望大家可以点赞评论和关注我啊，也可以把我推荐给你的其他朋友。那好，我们就回到这个怎么样 take control of 这个面试的过程。那首先第一点就是你要把这个人家judge 你，人家评判你这个过程的主动权掌握到你自己这边来，你要把它想象成这是你的舞台，你是你自己舞台的导演，你把人家带到你的世界里来，就是这样子，你就是 take control， 你一定要把自己想象成我是决定我怎么样把我自己展示给其他人，这样的一个主人翁的精神，而不是说人家来考你，或者人家来问你问题，这种你要把自己带入到你这个戏里面，请开始你自己的表演。假设你是在讲一个故事，
你希望调动人家的情绪，你知道人家什么时候会怎么样反应。比如说，我下面要说一个高潮的部分了，你期待人家就会要觉得很兴奋或者是怎么样，就其实是有一点点 manipulated， 就有点操纵的感觉。但是呢，你只有在有这种心态之后，你才不会那么紧张，你才不会处处的想着人家，比如说我刚刚说了这个话哈，说的对不对，人家会不会觉得我说不对，这样才可能克服那种情绪。一定要掌握主动权，就是我掌握我自己说的东西，我把我自己想表达的东西表达清楚，然后我对我表达出来的东西的结果有一定的预期。就你自己在准备的时候，你准备这些，你要想一想面试官在听到你讲这些之后，他自己会有什么反应，你自己做一个安排。就像一个导演一样的，你掌握了观众的情绪，充分掌握了这种主动权之后，你就不会紧张，你就会觉得哇，这是一个表演，我要表演的好，然后这是我自己的戏，我要把自己的戏演好，就是这种感觉。虽然我说演戏有点 fake， 但是其实有一句话很好嘛， fake it until you make it。 你在没有 make it 的时候，你 fake it 其实就已经向 make it 靠近了一步了。用中文的话就是在没有做到之前就假装你已经做到了，这是一个比较好的心理习惯，对吧。好，这是第一点。那第二点我想和大家说的就是，千万不要觉得你会 lose anything， 就是你一定要明白，无论这个面试是成功还是失败，你都是得到的一些东西，你并没有失去什么，就比你没有参加面试之前，你根本就没有输了什么。有人会说，我可能输了一个机会去加入这个大公司机会，但是机会总是有的。你要把它想成一个你得到面试经验的机会，你懂我的意思吗？其实没有人会真正的就是给你一种面试的系统的训练，就只有你自己去参加各种不同的面试，才开始了你面试训练的过程。你是要去自己寻找这个面试学习的机会的。所以我也是在我参加了很多很多面试之后，就总结了一些经验。我的经验就是，就每一次面试完之后，我都觉得我比以前进步了一些些。就比如说我今天这个面试官面试的这些问题，我回头想一想，如果他下次再问我同样的问题之后，我就会有更好的答案，或者说我就会临场发挥的更好，或者说他下次问我一个不一样的问题，我就应该知道怎么样可以回答的更好了。所以就是你一定要提醒自己，我不会输，我不会输任何的东西，我只会赢。因为大家感到紧张啊，害怕啊，或者是觉得不知道该怎么说，觉得有些瑟瑟发抖，都是因为怕输，然后怕露馅，或者是觉得自己水平不够啊，和人家比会没有那么自信啊。其实不是的，就是在任何情况下，你都要把人家带到你自己的世界中来。其实我现在做这个 series， 我觉得外面的高手多的是，就 UX 的大神啊， UX 大牛。但是就我没有这么想啦，我只是觉得我就想把我知道的分享给大家，我就想建立一个这样的世界，让大家知道，哎，有这样一些经验可以用。我是把你们带到我的世界里面来，我为自己 create 了一个这样的世界，我把我自己认为有 value 的东西推荐给你们，那我觉得很好，很满足啊，就有一种 satisfied 的感觉。我觉得你在面试的时候也是要这种，就不要想着在面试的时候和人家比较，在面试的时候你是把人家带到你自己世界里，你是你自己世界的王，然后你根本就不会输，你只会赢，你只会在下一次表现得更好。那第三个点呢，其实和第一个点和第二个点也是相辅相成的，就是我之前也在我的一些视频的系列中讲过，你在面试的时候要讲的越细节越好，因为
很多时候面试官会 sense 的，会感觉到你可能提前准备了一些答案，他可能会觉得你是在背答案啊，或者说他可能会觉得你不够那么真诚，就是因为往往是你是在就有的时候是在脱口而出，或者有的时候是在讲你自己一些经历的时候，你会显得很真诚，但是当你在背答案的时候，你就会觉得他们会感觉到你有点假。所以要怎么样才会显示真诚呢？就是你自己也入戏了，你自己也进入到你自己的那个世界里面，然后你把很多你当时经历的那些细节讲出来，比如说他问你怎么样做 user research， 这是一个很笼统的问题，那我可以很笼统的回答，哦，我就是做这些 analysis 啊，我做一些 quantitative qualitative research 啊， blah blah blah， 就冒一些术语出来。有没有帮助呢？可能会有，他会觉得哦，你是懂这些 concept， 但是后面就你就没有增加你的 value 了。那比如说我下面就会讲哦，在我做这个第二个项目的时候呢，我就去我们学校旁边的一些餐车，我问了我们学校旁边大概有76个餐车，我问了其中的30几个人，然后那30几个人，他们都有的人是这样的，有的人是这样的，然后他们给我的整个答案是这样的，就是我觉得我已经 cover 到了一个 number， 然后他可以给我这个一个答案，我觉得已经可以给我 move forward。 然后其中有一个老奶奶，她给我的印象比较深刻，我觉得她是一个很典型的 typical 的这个 app 的用户，然后她就说她每天会几点钟起来，然后她大概会要准备一些什么什么东西，然后我觉得我的这个 app 在这个时候就可以帮助到她，因为她在这个几点的时候可能其他的人都没有醒过来，但是有了这个 app 她就可以很方便的什么订货啊，或者是怎么样，就是你当你说这些东西的时候，你有没有发现那个面试官就会make sense， interesting， 就是会这样子。那在这样的时候，他就已经被你带入到你自己的故事当中去了，然后你就会你其实是在很真诚的讲你的故事，你也是在很真诚的告诉他你的 experience， 所以他就会被你给 impress 到，他就会被你给感动到。所以这就是一个比较好的经验和技巧，就是当你在这么说的时候，你一方面你不会那么紧张，就你不会说哦，我是懂这个 qualitative analysis， 我也是懂这个 quantitative， 我一定要把这些词给说出来，就是你不会给自己加那么多 pressure， 因为你说的真的是你自己的经验，就是一点都不假。第二个作用呢，就是面试官会被带入到你的情绪当中去，他会进入到你的世界，然后他也会觉得你说的东西很 make sense， 你说的是实打实的东西，就有点像一个记叙文，而不是很空空的几个标语这样子。那 UX 面试当中还有一个比较常见的面试项目呢，就是白板，就是 whiteboard。 whiteboard 其实就是你画一个线框图，那大部分同学都会觉得哇，这个好难。其实呢，我觉得你可能要放宽心，就不要被这个东西吓到。因为见面面试的话，他不会面试的特别细，他其实只是看你的反应，就是他给你出一个题，然后你会怎么样反应。那这个时候呢，你就需要用到我刚刚说的 fake it until you make it， 就是即使你真的对这个领域不熟悉，你也要就是在自己心里面暗示自己，我是很会的，我是很游刃有余的对这个项目。所以呢，比如说他说哦，对我们这个软件有没有什么想改的，然后如果我现在让你在这个白板上面改进我们公司自己的产品，你会怎么改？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用到你之前所有做作品集的经验，比如说用户在什么时候他会觉得麻烦，在画画的时候，比如说你可能关注一些他的这个产品的一些现有的缺点，然后根据他这个现有的缺点然后改一下。当你每改一个点的时候，你都要跟他说清楚你改这个点的原因，他主要是看你的逻辑怎么样，他主要是看你的这个因果思维怎么样，就每一步都是环环相扣的。你改每一个点你都要告诉他，胸有成竹的告诉他你为什么要这么改，然后他会觉得你说的很有道理，你虽然可能他自己心里明白
其实你说的并不是完全对，但是你已经能够在这么短的时间之内给他一个比较好的 resolution 解决方法，那他会觉得你是一个很好的 candidate， 你可以被录用这样子。对，那我建议大家白板呢可以在自己家里练一练，然后也不用特别害怕，其实这个相比于你做作品集的困难来说其实是很简很少的。就你想你把作品集都做完了，你都步入到面试这个环节当中了，那还有什么是做不到的？面试它只不过是作品集的一个附加而已。在我来看，作品集永远是一个比较高的坎，面试只不过是你完成作品集之后给你的一个奖品。对，然后你不要被这个奖品给吓到就是了，就是你真的就是在这个奖品中表现不好，你也不会输，因为他的所有的经验，你所有经验都会 add on to it， 然后你会变成一个更好的面试者，下一次你就会赢了。那我希望大家看完今天这个视频呢都能够有收获，大家可以在评论里面说一下大家想要我讨论的主题。那我下一期想要稍微轻松一点，想给大家展示一下我的岛，因为就是我的动物森友会的岛。对，因为我大概已经建设的差不多了，基本上陆地部分都已经差不多了，只有沙地部分没有发展完成。如果我的观众里面有玩动物森友会的呢，也可以和我加一个好友，然后我们可以交流一下。那我是很希望向大家展示一下我的岛的。那下一期的内容就暂定成这样了。